美洲作物导致了生态全球化，引种拓宽了食物来源，也缓解了因环境退化、资源萎缩而产出减少的困境。它深刻而决定性地改变了欧亚大陆的地理面貌、权力格局乃至历史趋向。马铃薯输入欧洲，扩大了主粮来源。作为航海食物，马铃薯能更有效地对抗坏死病，因而终止了大航海时代两三百万水手因罹患坏血病而亡的悲惨命运。美洲作物深入欧亚大陆，不仅令欧亚大陆上的人类吃得饱、长得壮，也激发了美食的大爆发。东亚引种美洲的玉米是作为主粮、酿酒和淀粉的原材料，并非用于饲养牲畜。中国明清家庭主要饲养生猪，多用泔水、猪草等，畜力多用于田耕、运输，不用做肉食。禽类派上用场，大量饲养，提供了人丁繁盛所需的蛋白质。特别是在南方水网密集的乡村，禽类成了肉食的主要来源之一。苏州烤鸭名噪一时，隋明永乐皇帝迁都而落户燕京城，成了北京烤鸭。不只是烤鸭，还有苏帮菜、苏绣、苏做家具、苏州评弹。苏州与杭州并称天堂，灌溉中华。在十八世纪的东西方大交流中，中国风风行欧陆。法国启蒙运动时期的伏尔泰等人对东方古礼称赞有加，乃至崇尚东方的政治，那可谓东风压倒西风。美洲作物进入欧亚大陆，使得东西方人打起仗来也更强悍。马铃薯等薯类和玉米的引种，使大明干旱的北方和贫瘠的南方山区获得了食物保障，人口繁衍，生存竞争压力增大，盗匪开始啸聚山林，因为依靠鼠类也能在山区生存，无需开垦水稻梯田。若干年后，王阳明在西南贵州山区剿匪，曾感叹道：“破山中贼易，破心中贼难。”事实上，山中贼也不易破。清雍正年间，西南土司改土归流，世宗皇帝废除贱籍，中国历史上的奴隶身份彻底的消除了。苗疆矛盾虽终缓解，而大清与西南外藩的冲突却在乾隆年间爆发，成为清代最为惨烈的边疆战争。明清两朝绵延数年的对缅战争表明，农耕经济有了长足的进步，人口与经济的扩张根本性地扭转了几千年来在西南与西北两个方向的战略弱势。加之火器军械的进步，军力壮大，更决定性地打败了马背上的游牧民族。至此，数千年的内陆地缘争衡让位于海洋争霸，西风压倒东风，要凭借一股强大的海风。大航海时代带来了生态全球化，改变了洲际贸易、移民与种植业。
中华只需引种美洲的作物，完善农业经济，因其人口堪用，无需移民输入，是一个开放下的原住民经济。而西欧之于美洲，乃至东南亚、印度、非洲各部，则是刀耕火种、种族灭绝、充满血腥气的殖民经济。至此，东西方世界的大分流已形成原住民经济和殖民经济两大体系。或许并不是彭木兰笔下的江南与英格兰在煤炭上的需求差异所导致的，而是明清两朝未能在外来作物的基础上大规模地扩张需求，进而形成新的产业，带动起社会经济历史的全面变革，最终从东风压倒西风的优势中，逐渐被西欧主导的殖民经济所赶超与碾压。十九世纪初叶，中国华南山区已经遍种茶叶，以供应国际需求。浙江湖州南浔镇成为世界丝叶的产出与贸易中心。随后，日本的丝叶和伊万里的瓷制品在欧洲与中国竞争。十九世纪中叶，德国梅森与荷兰代尔夫特的瓷业又追赶上来，西兰红茶等南亚茶叶也渐渐成为欧陆市场的主销茶。自此，东方原住民经济在国际贸易上的优势地位并非不可替代了。西方的殖民经济开始在东亚谋求其决定性的优势地位。在东方，改变历史的是罂粟，主要种植在英国殖民地孟加拉的罂粟被制成鸦片输往清国，扭转了殖民地经济与原住民经济之间两个多世纪的贸易结构和竞争态势。鸦片贸易导致了白银外流，东西方的冲突直接演化为海陆战争。结果，鸦片贸易进一步扩张，清政府财政出现了严重危机，加上内忧外患，晚清恰似四处漏风渗水的老屋。李鸿章自嘲为大清的裱糊匠，而另一位裱糊匠，他来自西方，马铃薯之岛，爱尔兰。在西方，马铃薯的广泛引种及其引发的疫情，两次改变了历史。年鉴史家费尔南德·布罗代尔曾计算过，法国在16到18三个世纪间发生过40次全国性饥荒，这个令人震惊的数字是被低估的，因为他还忽略了数百个饥荒。英国在1523年到1623年的100年间有17次大饥荒。马铃薯似乎在着力拯救欧洲的饥荒，但是它也带来了饥荒。爱尔兰大饥荒又被称为马铃薯霍乱，马铃薯进入爱尔兰，结果全岛到处种植，只种马铃薯，大部分为一个品种爱尔兰土豆。1845年，恰逢气候异常，潮湿多雨，一种致病的真菌大面积蔓延，现被称为马铃薯晚疫病。当时并没有针对性的农药，人们不了解病源，只是盲目地继续种植，饥荒蔓延开来。
爱尔兰人仇恨英国辉格党人的自由主义经济政策，该政策恶化了爱尔兰的饥荒，饥荒直接饿死了100万人，间接导致了50万人死亡，产生了200万难民，许多人移民到美洲。欧洲的其他地区也因饥荒饿死了10万人。欧洲1848年革命因爱尔兰大饥荒而加剧，民族国家崛起，更多的中东欧人加入了移民北美的大潮，为19世纪美国的迅速扩张与发展提供了强大的历史动力。其中，来自土豆之岛爱尔兰的移民后裔中出现了23位总统，包括美国的现任总统乔·拜登。在马铃薯霍乱最黑暗的1847年，赫德还是一位12岁的懵懂少年，他举家搬迁到内湖畔的米尔顿，一年后搬迁到唐郡，然后到都柏林读书，6年后学业有成，被提名加入驻中国的领事团名单，离开了饥饿之乡。同治4年，赫德到香港，随后进入内地，开始了长达50年在华的公职生涯。历经同治、光绪、宣统三朝，这位大清的客卿深受朝廷信任，不仅在海关建立了总税务司的绝对管控权，还扩张到港口的饮水权、海关安检的审判权，并创建了中国的现代邮政系统，掌握了邮政权。他直接参与了晚清举借外债的活动，还以总理各国事务衙门顾问的身份参与外交，商定商约。除税务、商务之外，赫德对清廷封疆大吏的任命也有着影响力。晚清70年，历经数次内外战争，财政、盐政均破败了，兴起厘金制度，横征暴敛也难满足，财力日处，国力衰颓。赫德主政总税务司，相当程度上确保了关税收入，对于稳定晚清财政干系甚巨。对于摇摇欲坠的大清王朝而言，这位来自马铃薯之岛的客卿也可算作是李鸿章之外又一位裱糊匠了。19世纪中叶，英素在东方打败了清王朝，使其陷入到苟延残喘的境地，马铃薯则在西方重创了欧洲，却使欧美革命深化，经济社会为之巨变。至此，东西方历史大分流以无法逆转的态势全面呈现出来。而置身于这一历史洪流中并成为不可替代的一部分的，是这一位来自爱尔兰，至今名字仍留在台机场头条的英国人。USDT、USDC 每日派息，年利率高达8.76%；比特币、以太坊每日派息，年利率1.09%；iSun One 活期理财，每日派息随存随取。